小我的主，我为我苦，所以无救主，为着可怜我，你白受苦叹，愿一切挂路，求你来逃亡。第二节。你就是主比阮给的归农，用全灵替你万民所尊重。大更来救我。第三节，你就是我命，愿对你心存，一切魂灰在灵你所本，求你向信心，愿灵呼气愿。万福归难耶稣，第四节，主你父亲是完全的分顺，你未把献出，赞金甲痛恨。心，我的第五节，如起你花，百回无望，主你有幸运，所是无通通，救赎完毕。在甲他心，对你的亏难，我愿心坚心。求你赐平安自在甲确信，对你的亏难，互阮应坚心。这首歌词，伫圣诗才有记载讲，伊是根据迄个加尔文、加尔文一个咱宗教改革的前辈，伊的一寡思想所写的这个词，但是毋是伊所写的有真侪讨论啦。咱感觉可能毋是伊所写的，但是根据伊的迄个当中的迄个思想来做这个歌词。所以咱的歌词会当看到，伊是拄着有一寡迄个挑战。甲当时迄个咱宗教改革的时阵，有一寡混乱，甲无确定，所以歌词伫写讲，求你使阮平安自在甲确信，好对你得到快乐，互阮永远对你会当有坚心。好，所以咱这是伫今日第一首的信息。歹势，因为这个遥控器有淡薄仔问题，若是讲有一寡较无顺的所在，大家当甲信息翻开，咱来对信息来唱吼。来看第二首的信息，第二首的信息第258首，咱请金来弹一遍。请咱做声感谢上帝。来第一节，来请。请咱做声感谢上帝，听通人民交万岁，神主降世设立圣会，是为救人赦免罪。
上帝分天叫大无比，耶稣为咱来实施，咱那可以主同美行，教会分堂为卡呀的礼赞。上帝圣会变满地的，万困难当是几个，欢喜今日耶稣圣会，甲被上帝三教会，上帝圣会无论何有，我可基督主的救。不归并且无分彼此，地下只有一个主。第三节，万分出点天定心所，甘愿感谢受艰苦，请求人类脱离死罪，因他真能入圣会。信心密集无交过，赞叹好大家披露，耶稣卡波他伊来行，到尾分堂之天下。咱让知影这首歌是一个真慷慨激昂的歌吼，我想，应该咱有可能伫别个所在嘛听过这首歌，是伫迄个世足赛的内底。这首歌，但是咱有看迄个世足赛，这首歌是德国的国歌啦，德国的国歌。所以咱每次咱比赛，若是有德国，伊拢会唱这首歌。这首歌真特别，伊是作曲家是大有名的海顿。海顿伊写这首歌，所以咱会当个。参像这个管弦交响乐真嘛安尼非常的慷慨激昂。伊是国歌，但是迄个歌词是无共款的啦。歌词毋是这个歌词，歌词是后来咱用别个歌词再填上去的，所以歌词是甲德国国歌无共款。但是这个旋律是共款的吼。所以请咱做一声感谢上帝，咱用这首歌来表达咱的心，咱来开始今礼拜，咱搁唱一遍第三节。来第三节，主点天定心所，甘愿感谢受存所，你是最因带进堂之心会。团坛托大家提罗，耶稣卡波太伊来行，教会分堂之天下。那准备心开始今天礼拜。请安静，同心来敬拜上帝，奏乐。
因为我来毋是要审判世间，是要救世间。参加来吟诗阿拉上帝，正是113首，113首。请起立。
即是用许多圣经做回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咱两个爸，负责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对圣神胞胎，对十世女玛利亚出世，丢地下岛林内受苦，第四日死埋葬落阴府，三日对上中搁我有天，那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基督的相通，地下尾，肉体搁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大家用启应文第49篇来应答上帝的话。启应文伫圣诗的后面。启应文第49篇。来，喙焦的人遮有水。来买酒，来买烟。恁若着开钱买袂食得的物，恁注意听我讲，就有好物通食。趁找着上主的时，就来找伊。歹人着离开邪恶的路，着归往上主，伊要怜悯。上主讲：我的想法毋是恁的想法。天比地加哪悬，我的道路比恁的道路嘛加较悬。雨甲雪对天降落，无搁倒转。要互野种的有种子。对我的喙讲出的话嘛会安尼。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因为欢欢喜喜离开。大山小山唱歌迎接。以前有刺皮所在会发青白，这要做纪念上主的证据。同心来祈祷，创造宇宙万物的全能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有份来享受你美好的创造，使用你的赏赐，成就阮生活中的需要。你是疼阮的主，无看阮的过去就完全接受阮、疼阮。但是阮却常常袂记得你的疼痛，总是会想要用家己的能力来解决问题。导致阮骄傲自高，体贴阮的需要，赢过尊探你的真理，去误用你的文字，造成侪侪浪费甲不义，去破坏环境，实在是亏欠你对阮的疼。主啊，阮要对新冠的肺炎伫全世界造成伤亡，搁一摆明白着人类的渺小软弱，阮当诚心恳求天父怜悯阮。当阮因为疫情不安惊吓的时，愿主你教阮伫地，用你的疼将惊吓除去。阮知天的万邦拢有伊的期，万项事拢有伊的时，有病死的时，也有医好的时。但阮已经看见主你的怜悯临到这个世界，你为着这个世界带来盼望。现今世界各国已经开始施拍防针。求主你赐予政府、专家甲医护人员良善政治甲智慧，会当抵抗压力，做出完善的政策甲医治。愿主你使阮疼痛这个世界，互这个预防针会当有效的抵抗甲防范病毒，互阮会当真紧脱离疫情，得到真正的平安。经过即届疫情，
阮搁一摆看见上帝，你互世间人的道路，互阮伫迄中来受磨练，是要互阮搁一摆学习，着爱时时敬畏你，甲你的创造。主啊，伫即个疫情后的时代，阮更加需要彼此个人关怀，彼此敬请，组织效益，为着世界的恢复，也为着教会的发展来祈祷。阮愿意献上阮家己来为主你所用，愿主你甘纳，恳求你保守阮每一位同工服侍的心志，互阮逐工嘛有充分的时间，甲主你建立亲密的关系，心中充满较无敬畏你的心，配合教会的灵修的活动，建立美好的信仰生活。教会新的施工计划也继续咧进行。愿主赐福互阮有满满的信心甲气力，会当甲牧师做伙为着福音甲教会异象来服侍。愿将一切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带领阮向前完成你所要成就美好的事。阮诚心拜礼以上的祈祷，即时也要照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声祈祷吟讲。
请做伙来中读上帝话，记载伫马太福音第20章第1节到第12节，伫台语汉语本圣经24页。新约马太福音第20章第1节到第16节，伫台语汉语本圣经24页。因为天国亲像家主透早出去请工入伊的葡萄园，甲做工的人约一日一斤银，就找因入伊的园。9点的时出去，佫看见有营营徛伫家市里的，就甲因讲：恁也去葡萄园，我要照公道互恁。因就去。12点甲3点的时佫出去，也安尼做。5点的时出去，佫拄着有人徛地，就甲因讲：恁啥事通营营徛伫遮啊？因甲伊讲：因为无人请阮。伊甲因讲：恁也去葡萄园。到日暗，园主甲因的管家讲，叫做工的互因工钱，对路尾来的起，到大省来的为止。遐个5点钟所请的到，逐个领1斤银；大省请的到，因拍算要领较济，毋过因也逐个领1斤。领了后，就对家主嗷嗷念讲：阮通你拖磨受力。遐个路尾请的做工1点钟久，竟然互因甲阮平。伊就对因一人应讲：朋友啊，我毋是无公道款待你，你敢毋是甲我约1斤银吗？你的你摕做你去，要互即个路尾的甲你平。用我的物行我所爱，兼袂做得，但是因为我做好，你得目赤吗？亲像安尼，路尾的要做大省，大省的要做路尾。请吴宇轩传道讲道，伊的题目是会伤我吗？弟兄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今日有这个机会，甲大家分享上帝的话语。今日咱所看的经文是大家拢足熟的故事，葡萄园工人的故事。可能大家对细汉就开始读这个故事，每一个发生的代志，故事安怎进行的，大家拢真熟。甚至嘛知影，对开始，迄工人会开始袂爽啊。那葡萄园迄个主人会安怎回应，你大家心内拢知影。但是大家真正感觉讲，这个故事真正无问题吗？大家伫读这个故事的时阵，敢无感觉有无公平的所在，有奇怪的所在？毋知影大家伫读的时阵感觉是安怎？但是伫继续讨论这个故事的代心，我先讲一个过去发生的代志。伫过去，可能正20几岁的人，还袂当去体验一项代志，就是做兵。做兵的时阵，也是放假放了好，就爱坐车转去。迄对做兵的人来讲是足艰苦的代志，并且我时阵咧做兵的时阵，我可能一个老手就是1个月才放一届。总打算讲放5天了后，真轻松啊，都要转去啊，5天就安尼过啊。迄时阵心内有够忧闷的。迄细小人的讲话，就是落阴虎啊！要转去啊，艰苦。然后迄时阵就坐火车要转去嘛，迄时阵是爱对台人坐到迄九曲堂的台语我袂晓讲，叫九曲堂。然后迄坐那个区间车的时阵啊，只坐真有够艰苦，都要转去啊，有够忝的。就是只个我上艰苦的时阵，我会作为对面坐一个庙公。伊一直对别人在讲话，我想有够惨，我已经足艰苦啊！你都无要互我休息，伫遐熬喘，你要讲啥？要对边仔人讲？第一句话就讲，高雄无救啊！
大家先莫紧张，毋是讲政治。高雄安怎无救啊？伊就继续讲，你看高雄迄个火车头，规排拢教会，真正无救啊！我心内已经做袂爽啊！我迄转去军队啊，伊伫遐埋怨讲高雄无救啊，因为是教会，我说教会都安怎啊？都互你嘴旁伫遐想，迄心内是袂总加袂爽，愈袂爽。就讲好啊，你要想啥，我听看卖，反正互你吵到我嘛袂困啊。伊就开始讲啊，迄高雄拢教会，迄台湾吼都无救啊，为虾米诶？因为遐个基督教讲吼，人吼也是有信耶稣，就会当入天堂啊。无论犯了偌大诶罪，拢无要紧，有信耶稣就无代志啊。这无道理啊！社会要败坏啊！这信息也是那传吼，这个社会就无一个正常诶想法啊！哎呦，讲了真歹听诶，伊就开始伫遐想啊，拼命想啊，并且伊就讲，真正是吼，你看迄基督教讲吼，信耶稣会当入天堂，安尼去杀人放火。现在人吼，我人杀了后，火放了后，我讲我要信耶稣，安尼我嘛就天堂啊！伊愈讲愈受气，最后伊就开始讲，这个社会就是无救啊！大个人，迄年轻人吼，因个道德愈来愈歹啊！最后伊就讲一句话，讲吼，迄祖先讲的话斗有道理啊！迄人的性就是邪恶的啊，就是歹的啊！咱的祖师爷吼，迄老子都讲过啊，人的德性就是邪恶的。大家应该知影，这毋是老子讲的，但是迄个庙讲伊册读，可能读无够济，咱就莫管啊。好，故事到这，迄是荀子讲的，毋是老子讲的。好，但是咱今日毋是要讲这，我到这，这个故事其实规个乱七八糟嘛，无啥物营养。但是会当互咱想一个问题：为虾米这个庙讲伊会遮尔受气，遮尔无谅解咱的信仰，遮尔感觉咱的信仰是奇怪的、无道理的？为虾米？因为咱的福音挑战着伊心内上重要的价值观，伊感觉社会应该是安怎的价值观？对伊来讲，一切应该爱是公平。伊做一个好人，做一个正直的人，应该伫伊以后，伊死以后，应该有好的报赏，应该爱享受讲一个好人应该爱得到个好的报。也是啊，迄做歹的人，已经做了真侪歹啊，遮尔侪毋对的代志，应该爱受报应吧？应该爱入地狱吧？为虾米基督教讲人只要悔改认罪，就会当得到救？对伊来讲，这是无公平的代志。伊做的歹，真正有得到审判，真正有得到伊应该付的代价吗？所以啊，咱来看今日的故事，为虾米葡萄园遐个工人会遮尔受气？也是咱认真来看这个故事的时阵，咱想讲遐个工人，伊已经做工课做偌久啊？对透早8点做到下昏，中昼的，迄日头赤洋洋的时阵，伫遐板啊，流汗啊，做到有够忝的。结果领工钱的时阵，也会来一点钟的。可能拄好换衫换了入来，挽一个就了啊，无代志啊。遐个人领的工钱，甲我同款，安尼真正有道理吗？我做遮济，甲遐无做的，领的是同款的工钱，这对咱今日社会来讲，咱会当接受吗？也是今日有一个老板，你对透早到下晡做8点钟，安尼一工，互你一工
工是安尼偌济啊？后摆我袂晓算，好啊，袂要紧，一个月互你4万，安尼有一个人，伊一工打来1点钟，安尼一个月嘛领4万，你会感觉安怎？啊为虾米我迄做8点钟领4万？啊人做2点钟，做的工课都甲我共款。哎哟，拜托诶，工课共款，我做的较济，我领4万。啊，伊做啊较少，啊，剩的拢我做，伊嘛领4万。安尼，即个故事有道理无？今仔日也是即个故事，毋是耶稣所讲的，毋是写伫圣经的。大家都会感觉即个故事真正有七参咱的心，真正足有道理，真正有真理吗？这是咱爱思考的。为虾米一个咱感觉足奇怪的故事，足无公平的故事？耶稣要安尼讲，其实，当咱感觉奇怪的时阵，咱就抓着重点啊。因为耶稣是故意的，伊就是要互咱听了感觉奇怪。耶稣讲每一个故事的时阵，伊常常是用咱的生活、咱小的物件来鼓励。伊鼓励的时阵，伊一定会将足冲突的物件。咱无上着的物件，放伫故事中间，为着啥物？要互咱想讲，有啥物所在是咱看袂清的？有啥物真理是咱看袂到的？因为也是咱感觉耶稣所讲的故事，咱心内无平安。可能咱伫真理的理解。咱对上帝教的理解，可能嘛有欠缺，所以耶稣是故意用遮尔奇怪的故事，要互咱注意到伊要讲的信息，伊要讲的真理。对遮来讲，这个故事咱倒一摆来看。其实，规个故事上重要的所在是伫第10集。10集中，当遐个工人卖完了后，迄个主人伊是安怎回应的？迄个主人的回应，其实是讲，用我的米，交我所爱的，袂减做着，也是因为我做好，你就捌惨吗？今仔日主人讲，遮个产业是我的，遮个物件、遮个工钱，拢是我所想事的。我要互人有福，你感觉安尼无好吗？你感觉我袂当做吗？这是我的物件，我的主权呢。并且咱对遮来看，咱就注意到一项代志。本来故事开始，一开始有人在做工，开始有无公平的所在，开始有人埋怨，这拢是咱听的人。一开始咱会感觉故事应该是安尼做。来，第一，有人受委屈啊，无公平啊，有埋怨啊。正常的，得结来应该是伊受委屈的所在爱得到解决，但是故事就伫遮产生改变。对耶稣来讲，伊改变了故事的重点。耶稣遮借着这个主人的话，讲一句讲。你感觉遮拢是工钱？歹势，毋是工钱。我已经互你工钱啊，但是遐个下昏倒来的人，我互伊的毋是工钱，是我要任命伊，我要互伊有份通生活，这是我施舍互伊的，我要做好代志的。你为虾米认为我袂当做好代志？你有啥物立场来责备我？我做了毋对，并且我无欠你，我无亏欠你。你做工一定得到你做工的工钱啊！我愿意互遮个人，伊今日的生活会当活落去，这是我的主权，毋是你的代志。你为虾米要发埋怨的话？对遮，咱就看到耶稣要讲的重点，
一切的救恩、一切的怜悯是上帝的主权。迄个葡萄园的主人安怎来怜悯遐个徛到下方的工人？上帝嘛是安尼怜悯遐个在等待救恩的人，并且咱嘛爱注意到，遐个工人伊所埋怨的，真正是伊摕了有较少吗？毋是哦，咱也是注意看即段经文，一开始头前就是讲。摕一个英字文一个文，因讲好啊，介绍拢讲好啊。主人无欠伊钱，主人无欠伊钱，所以遮个工人伊袂爽的所在是安怎？重点是竟然互因甲阮平，凭啥来一点钟的人，伊为虾米嘛有即个文典？伊袂爽的是。别人有，毋是家己欠缺，这才是伊埋怨的重点。伊感觉迄个来一点钟的人，无迄个资格，甲伊分享同款的恩典、同款的工钱。所以，咱转来我头前讲的迄个足奇怪的故事，迄个庙公，伊所想的嘛是同款的代志，伊的不满嘛是同款的。凭什么？凭啥？也是死以后会当得到的福气，应该是为着即个社会上善良的人，做愈侪好代志的人所有备的、所准备的。遐个犯罪的人，遐个做无好的人，遐个人生过了真烂的人，凭啥物伊嘛会当入天堂？对因来讲，这无道理。但是，咱对耶稣的话，咱就知影。耶稣伊讲，上帝伊忠然要互遐个忠心的奴仆，互伊应该得到的工钱，应该得到的救恩甲祝福，上帝的福音。但是上帝嘛甘愿互遐个无法度拯救家己的人，遐个争论的人，上帝嘛想要伸手把因救起来。无论因的状况是安怎，因的心智是安怎，因甚至无法度救因家己，无法度做好的代志，安尼的人，上帝嘛要拯救。也是歹甲要底的人，上帝嘛是要拯救。就亲像彼得后书3章到10所讲的，主无眼前伊所应允的，亲像人有在看这眼前的。就是宽容恁，毋爱有人争论，是爱人拢反悔。对咱今日，咱较大的问题是，当上帝的意思是要互众人拢得到救的时阵，咱的想法是安怎？咱的心是安怎？咱当欢喜看到上帝是安尼做的，咱当欢喜上帝去拯救咱看袂起的人。咱感觉无应该得到救的人，咱敢欢喜看到上帝安尼做？有时阵，咱会感觉有的人无应该得到救恩，咱会感觉有的行为一定袂当得到救，无一定是咱感觉讲即个人真正是歹到无应该被救，嘛无一定是咱感觉上帝无公平。其实。咱感觉无公平的时阵，有时阵是在保护咱家己。咱无一定做重视啥物是公平。为虾米我安尼讲呢？因为有时阵，虽然咱拢讲咱信耶稣，咱得到救恩，但是咱真正有相信讲，我知影大家拢相信，但真正有轻信讲，我一定会得到救吗？咱当有犹豫的时阵。当会感觉我可能会做无够野的时阵，当我感觉咱可能安怎做拢无够好的时阵，这时阵有一个应用就产生啊。我无法度确定我家己有好，安尼我会当确定别人是歹的。我确定说啥物是歹的，安尼我就是好啊。这是咱
有时阵会产生一个上黑暗的想法，咱去找所在去看到迄无好的人，迄败坏的人，然后就开始讲哦，遐个人做败坏的，这个人袂得着救，我甲因无共款，安尼我应该是上帝喜欢的人，我会当得着救哦。这是咱一个足大的引诱。咱真正爱想讲，对上帝来讲，咱所想的、所摇移的，真正是上帝的心意吗？咱伫遐想讲，啥物人袂当得着救的时阵，真正是上帝嘛安尼想吗？并且安尼做，咱当时无愿意将咱的主权完全的交予上帝，完全的遵从上帝的话。因为虽然安尼讲真正无好听，但是也是咱去认出遐个无应该得着救的人，真正会互咱有一个安全的感觉。因为有人袂当得着救，安尼我就是得着救的啊！我甲伊无共款，但是这绝对毋是上帝的心意。所以啊，今日的题目是：当会相换，当会相换。当有人袂当得着救恩，当有人伊一生已经无救啊，无法度互上帝拯救啊。当有啊，当有伫咱的生活中、咱的信仰中有安尼的想法，可能想话大家上到讲的是时间，但是常常时间毋是咱会想的，因为对咱来讲，时间毋是问题。是一个伫临终的老人，伊最后受洗的时阵，咱会感觉真欢喜。伊伫人生的最后有看到上帝的恩典，有入上帝的厝，这是为大欢喜的代志。安尼有啥物代志会互咱感觉，哎哟，这咱讲相换无救啊，做大歹的人。比如讲，一个较冲突的死刑犯。遐杀人的人、杀死人的人、放火的人、烧死人的人，遐个犯重罪的人，伊也是最后伊要受死正治，伊讲伊悔改认罪啊，要做基督徒，咱的心真正有接受吗？咱当会感觉讲，这个犯大罪的人，凭啥会当入上帝的国？凭啥物？可能讲到这，大家会感觉心内无啥平安，插插的。咱拢知影，救恩的主权伫上帝，拯救的主权伫上帝。上帝要拯救，就一定会当拯救。但是咱有时阵，咱知影，甲咱认同，总是无共款的。咱知影上帝会当拯救，但咱就想到，对，上帝会当拯救。当我感觉这个人真正无够好，上帝你会当莫拯救，可能安尼讲是无好啦。但是咱真正有这个黑暗的所在，但是对上帝来讲，有啥物罪，有啥物罪恶是伊袂当拯救的吗？有啥物是伊袂当拯救的吗？是咱真正相信讲耶稣伫十字架顶。伊已经赢过一切的罪恶，已经赢过一切的死亡的话，咱就应该爱确信讲，上帝伫今日，无论是偌大的罪，上帝拢会当赢过；无论是偌歹的人，上帝拢会当改变伊；无论是偌无要救的灵魂，上帝拢会当救回来。这才是上帝的主权，上帝的权能。因为咱爱知影。是上帝会当互世人过活，会当互一定要入阴府的人，一定要死亡的人，会当互伊倒一届有活命。安尼罪恶为虾米是上帝袂当赢过的？所以是上帝要拯救一个罪人的时阵，咱会相信讲上帝真正会当完全的改变伊，互伊伫主的恩典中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这个故事。伫圣经内面嘛有例，而且大家嘛真熟。参孙的故事，
可能毋知大家敢有注意到，参孙做一个以色列领导者，伊一世人大部分的时间真正是歹到有剩，真正是歹到有剩。上帝叫伊爱去拯救以色列的百姓，但是伊当做一项代志尔，伊是爱非利士人的查某人，应该爱去甲非利士人战争的人，伊是爱非利士人的查某人，并且上帝规定伊爱受真侪的诫命，伊一条都无要守，伊是安怎垃圾污秽的物件，伊拢去摸。但是安尼一生做到有够歹的参孙，伫人生的最后，伊要死正前，伊悔改，伊认罪啊，伊求上帝的恩典啊，到最后伊成上帝的计划，伊一生到最后，伊才明白上帝对伊的意义是啥物。但是安尼就够样。咱看希伯来书。咱看遐个讲，遐个有信心的人，中有参孙的命。伊伫伊人生的最后，回头上帝的时阵，上帝就将即样代志成做伊的义。参孙互上帝成做一个义人，是咱会当去军队。所以咱会知影，无啥物是上帝的恩典，上帝的大能，无法度赢过。安尼到遮，咱都有最后一个问题。咱知影，所有人拢会当得到上帝的救恩，所有人拢应该得到救。安尼袂伤晚，安尼会伤早吗？袂伤晚，安尼当会伤早。也是到最后信主拢会当得到救，为什么我一开始就信主？其实伫早期的教会，真正有人有安尼想，信耶稣足忝哦，你爱守诫命啊，10条诫，耶稣会讲，就每一条拢爱守，有啥物登山宝训、平原宝训、新的诫命，都诚侪要求啊。这基督徒真忝诶，安尼我一生过了足快乐，我到要死的时阵，我较紧走来受洗，安尼当好。大家莫讲我咧讲笑话，真正有人安尼做。伫第3世纪的时阵，诚侪基督徒是拖到伊最后要断开进前，但较紧找师傅来，我要受洗啊！我受洗了，我就当入天堂啊！并且大家拢知影诶，迄个罗马的皇帝君士坦丁，伊嘛是倒伫病床最后一口气的时阵，伊才受洗。但是安尼当着，安尼当着，其实咱会感觉，咱上早信耶稣，是咱感觉有一个损失的时阵，就是咱无注意到，甲上帝同工迄个快乐，就亲像遐葡萄园的工人，遐个透早就入去的人。伊当感觉伊为着主人做工够忝诶，伊就是无想着讲，伊透早就甲主人同做伙，伊对透早伊今日诶生活都有保证啊。伊伫下乡诶时阵，分工钱诶时阵，伊有工钱，伊毋免惊吓，毋免伫遐忧闷讲歹啊，我今日厝内无通食。伊透早就互人吹入去啊！安尼，咱做基督徒诶，咱伫正互上帝好调诶时阵，咱一定知影，咱甲上帝各有份啊！咱诶生活是甲上帝诶恩典做伙，咱无得惊吓。安尼，就是上帝对咱诶恩典，对咱诶福气，所以无啥物伤早诶部分，并且咱嘛爱注意到，伫故事中。一直有一个感觉讲，遐个下乡搭来的人，真好诶，最后一点钟趁完全的工钱。用这话来讲，最后搭信主，安尼就上天堂啊！有够好，真正有够好吗？伊一生头前
大部分的时间，拢活伫惊吓中，活伫甲主无关系中，活伫伊毋知伊未来的命运是安怎，迄个无安的状况。虽然最后伊有着上帝的手啊，但是伊是经过偌长的陷落伫罪恶中的迄个折磨，迄个艰苦。所以啊，咱爱感谢，咱已经得到上帝的救恩啊！咱已经坐伫上帝的厝，甲伊同道食饭啊！这拢是上帝的恩典。所以最后，这个故事，互咱倒一摆来想起讲，咱得到的救恩，拢是上帝的恩典。上帝互伊大声呼召的人，完全的救恩，完全的救赎。伊嘛互落尾甲呼召的人，遐个软弱的人，互伊无定论，嘛得到救恩。安尼对咱今日来讲，咱爱安怎做？也是上帝的意思，是愿意万国万百姓来入伊的厝。咱一定得到呼召的人，咱当时爱共款，甲上帝有共款的心志，互愈较侪的人，甲阮同款有份伫上帝的国，互愈较侪的人会当享受着上帝的救恩。上帝吩咐咱所爱做的大使命，当时咱今日着爱做的，莫互一个人是伫门外口的，莫互一个人是定论的。这应该是咱今日做基督徒咱上重要的代志。咱三更鸭头来祈祷。万军的上帝，你是施行拯救甲审判的主，伫你的圣手中有满满的福分，互爱你的人得到利益。你也愿意拯救每一个世上的灵魂，无愿意有一个定论。愿你的性情搁一摆感动阮，将同款的心志放伫阮的心中，互阮为你的名做水的工，引带万民来归向你。阮的祈祷拢是奉你圣的名求，阿门。请掀开周报来读今仔日的金句，请咱做伙来读两遍。你毋捌看见伊，也听伊，眼睛无看见，犹古信伊，对迄个讲袂出，满满阳光的欢喜来快乐，得到恁神的结局，是生魂的得救。得前书第1章第8节到第9节。你毋捌看见伊，也听伊，眼睛无看见，犹古信伊，对迄个讲袂出，满满有阳光的欢喜来快乐，得到恁神的结局，是生魂的得救。得前书第1章第8节到第9节。三甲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258首，258首，请起立。
请坐。奉献，请王宗会长老、杨义香长老、扎新长老来负责委定奉献。曾其阳执事、陈明奇执事、王宗会长老、廖敏树执事来负责奉献。请起立。请坐。报告。第5点，今仔日下晡12点半要举行中职的读册小组，请中职参加。会后要召开小会，请小会员参加。第6点，教育组邀请国际学警会定伫3月20日拜六上午9点到下晡4点，要举办具有优种的课程。请已经报名的兄弟准时参加。第7点，欢乐周六定伫3月20日拜六开课，欢迎各校甲各中的学生来参加。第9点，宣教组甲三摩尼牧区定伫3月27日拜六上午10点到下晡4点，要举行大故事小人物的工作坊，适合老师甲家长来参加。每一个人费用是300块。有兴趣的，请向曾庆仁长老、王世伟长老、廖穗芬执事，也是詹慧执事报名。遗体关怀英气合唱管弦乐团定伫4月19日拜一下暗7点半，要伫国家音乐厅演出2021年新年乐篇33春之声音乐会。要参加的，请伫1楼公布栏登记，有7个优惠，登记到今仔日为止。奉献部分若有错误，请中职的订正。有关聚会甲下周圣工侍奉者，请家己看，请牧师补充报告甲介绍新来的人客。
好，咱请庆营长老准备来报告吼。咱迄个礼拜过来，即拜六迄个旧约游中吼，咱会当去报名。咱若要以后要参加，请今仔日伫2楼甲干事也是蔡淑芬长老来报名。啊，咱迄个手抄本圣经，咱会当已经订的吼，会当去2楼找干事来领取。咱即马请庆营长老甲咱来补充报告关系3月27号迄个大故事小人物的迄个工作坊的简介。请先放一个短片吼，2分46。伫遮代表宣教组甲撒母林牧区来遮报告就是咱伫3月27有伫9点到下晡4点不哩长的时间有举办一个咱上南教会算第一届举办甲联合差传麻烦放那个 PowerPoint。联合差传事工促进会的这个活动伫遮简单报告就是这个工作坊，伊上重要就是讲针对这个儿童到少年伫信仰的教育内面来加上这个宣教的意识，互老师就是儿童、少年、幼儿的老师，还是家长家长有包括父母，还是阿公阿嬷拢会使来伫遮来。刚刚那一页，拜托放大一点。拢会当欢迎来参加。咱伫诗篇127篇第30讲，今日女就是咱上主所赐互咱的产业，所以咱对因细汉的时，咱做父母、做家长、做阿公阿嬷，也是做老师的，就是将这个宣教的这个意向，会当透过咱原本主日学的这个教材，咱信仰的课程来放伫内面，来教育因伫家庭、伫教会拢是共款。咱即个时间咱就是伫教会每一个人教会补助以外，个人负担300块有包括一寡宣教的即个教导，还是午餐点心甲主日学教案，下一页
哦，这就是因已经有伫去年已经有办过的即个情形吼，下伊就是安尼啊，欢迎若要报名的再向我，还是四维长老，还是詹会执事，还是穗芬执事来报名以上。好。其实我毋知各位兄弟，恁会感觉讲要甲你的孙仔，也是囡仔吼，也是你有咧教主日学的，要甲即个时代的即个囡仔讲耶稣的代志，真正是有开始有困难啦吼。因为因想的是太紧啦，因接触的一寡物件太侪啊，所以咱若果是用以前咱50年前咱上主日学的迄种的物件来甲因讲吼，即摆囡仔可能是真学得接受。所以咱望讲会当佫用较新的方法，互囡仔会当来认捌耶稣的故事。所以欢迎咱的主日学的教师，也是咱的家长吼，无论是阿公阿嬷、爸爸妈妈，拢会当来参加。好，即时咱来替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恳求主会当医治夫妻。咱为着民主姐、随明兄、邓妈妈、公基姐、陈其雄长老、庆和兄、春文兄、素梅姐、以礼。慧玲姐、方梅姐、志金姐、明理姐、阿淑姐、谢丁兄、富美姐、蔡竹姐、阿菊姐、阿秀姐、郭元兄、东龙兄、李翠老师、嘉禾姐，哈，咱为着遮兄姐来祈祷，嘛为着咱的教会的遮事工，为着咱的台湾，吼，咱特别为着咱的中南部伫欠水，咱恳求主怜悯，赏赐互咱雨水，也为着世界受着疫情要非常严重的遮个所在，为着疫苗会当真紧来普及，吼，咱来为着遮个事，咱来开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互阮会当领受对你来恩典。无论阮是伫当时，阮来诚做基督徒，阮拢满心欢喜快乐，因阮知阮伫你恩典的内面，阮的人生阮有盼望。主，恳求你帮咱，也互阮会当勇敢来将你爱阮去传的福音来传扬，互佫较侪阮身躯边的人。恳求你装备阮、使用阮、差遣阮。阮也要为着阮的兄弟姊妹身躯欠安尼伫厝里疗养的来祈祷，恳求你医治、怜悯，互因会当透过医疗、透过复健来，互因的病痛会当紧紧得到医好。主也恳求你赏赐平安、安慰伫心灵忧伤的人，也互因会当对你遮来得到医治、安慰。阮也恳求你帮咱，阮现代人真济真无用，阮生活中间，逐样的工课来绑掉的，阮有时袂记你来亲近你，恳求你帮咱，互阮知影会当解阮无用的安尼药就是你，恳求你，互阮会当来超找你，帮助阮兄弟姊妹会当活了有盼望。主，阮也要为着阮的教会来祈祷，阮真济的事工拢咧进行，主恳求你祝福因带遮个事工组的遮个同工，赏赐互因气力甲聪明。阮嘛要为着阮的台湾祈祷，阮伫中南部真欠水的问题，恳求你来怜悯。阮也有空污，也是遮个政治上的问题，也是经济上的问题，拢恳求主你来帮咱。但是上重要就是恳求主怜悯阮台湾同胞，阮也有真济人也毋捌你，这包括阮身躯边阮的亲人朋友。主恳求主，你就来差遣阮进入因的中间。主，阮也要为着世界来祈祷，也有真济所在受到疫情，也是受到遮天然的灾害、地动、遮个物件、遮个灾害的影响。主恳求你也帮咱，互受到灾害遮个所在紧紧来恢复，也赏赐智慧，互佫较侪科学家、遮医学家，因会当发明出真好的疫苗，会当来帮助阮。主恳求你怜悯你所创造的世界，阮也恳求你祝福阮未来的脚步，当阮踏出教会，恳求你赏赐阮气力，会当成做世间人的见证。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即时来吟圣诗，圣诗390首，圣诗390首，吟诗后请陈牧师祝祷，请起立。Alleluia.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到永世来无尽。阿门。请坐。